咳不出痰，别硬来，乙酰半胱氨酸泡腾片专治粘痰。但这款化痰药不仅要用得及时，更要用得聪明，错误操作可能会让疗效打对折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这个药的作用原理。当痰液像胶水一样粘住喉咙时，乙酰半胱氨酸中的球基就像剪刀，可以剪断粘液里的胶水丝，也就是奥硫键，让痰液变稀，便于咳出。所以闻到臭鸡蛋味时不要慌，这是药物在拆胶水，正常现象，不会影响效果。这个药呢，需要每日1到2次口服，每次600毫克，不能直接吞服，需完全溶解于水中再口服，但是水温不能超过40摄氏度，过热会破坏其活性成分。它呢需要单独饮用，拒绝与饮料、咖啡等混服，更别与其他药物混合服用。乙酰半胱氨酸不能与镇咳药同时服用，尤其是中枢镇咳药，例如可待因、右美沙芬等，它会抑制咳嗽反射，导致粘液滞留，加重气道堵塞。与口服抗生素合用时呢，需要间隔2个小时以上，避免相爱相杀，较低疗效。另外，有胃溃疡病史的患者慎用，因为该药在分解粘液的同时，可能还会破坏胃黏膜表面的粘液层，削弱其胃酸的物理保护作用。最后呢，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与硝酸甘油同服时可能会出现血压过山车的现象。出现头晕目眩时呢，要立即品卧，必须连用时需全程监测血压。总之，服用该化痰药要记住以下几句话：温水冲，单独喝，躲止咳，隔消炎，护肠胃。科学用药，让痰液一键清空。